喜欢那个茉莉花，非常的好听，就是有好多茉莉花在开。我印象最深刻的是那个喜羊羊，很有就是团圆的气氛，希望以后能不仅仅作为一名观众，而是作为一个表演者，让大家知道明月的就是魅力。泰国没有这样的菜，然后我是第一次试的。烤鸭好吃。感觉非常好。小船儿推开波浪，从乌兰巴托到坐火车到二连，然后再坐大巴车到北京，一共用了三天的时间。但是过来了之后玩了一下，觉得这样的累值不值得？值得，非常的棒。